为什么会说肾结石堪比分娩还疼？因为结石掉到输尿管里会不断摩擦、划伤输尿管内壁，还会堵塞尿液，引发剧烈绞痛。今天我们就通过显微镜来把肾结石放大1000倍，你就明白了。里面全是密密麻麻的草酸钙结晶，又硬又尖锐，它不是一天长成的，大多是喝水少、经常憋尿、爱喝浓茶咖啡、尿液浓度太高、结晶越堆越多慢慢形成的。如果你经常腰疼、腰胀、小便刺痛、不舒服，一定要重视，这很可能就是结石的信号。想远离肾结石，记住这几点：每天喝够2000毫升水，菠菜豆腐不要大量同吃，睡前少喝，高钙奶别久坐，多走动，多排尿。这些习惯你中招了吗？评论区告诉我，还想看我放大什么？直接留言，下期安排。
当螨虫遇上了紫外线灯，
A few moments later.